百货业下半年最大的消费活动周年庆搭上中秋连假，提前在12日预购会正式开战。这一战攸关百货年中各家卯足全力冲买气。官商搜购请来百变天后 Hello Kitty 还有拜拜啾啾，推出30多款联名商品。中友百货则以超值抽奖来应战，而丰原一间百货提前加入战局，拉长档期，加大回馈几率。大鲁阁新时代推出消费满万送电影票，还有美食券等，全力揽客抢买气。百变天后 Hello Kitty 与拜拜啾啾变身成百货联名商品的主角，广森搜狗是重砸1.5亿元的行销预算，独家推出30款联名商品，包括有露营餐桌跟折叠衣等，要有这股蒙势力扳回买气。一级战区的化妆品，我们推出了8万组的独家优惠组，来吸引所有的消费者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还有在这一波当中呢，独家推出 Hello Kitty 奥乐基的伸缩托特包，就是只有在预购会期间才换得到，最低下杀就有到2.3折起，然后再加上满千送百，然后呢化妆品呢满手13日用满万再加送400。那如果说呢你又持联名卡，然后呢刷我们的高额，比如说刷满到10万，又有独家的加码好礼再赠送给您，整个周年庆的回馈率呢可以直逼到23%。搭上中秋连假，这波周年庆战提前到12号预购会开打，满千送百是各家的基本盘，而中友百货更强势推出了4波家族会员礼，以及品牌日再加码跟刷卡满额礼等，还有家电天天抽等超值活动，包括满千送百，包括会员的好礼，以及刷卡的满额赠。那么同时我们也准备了这次比较特殊的团购的活动，那么这个商品呢买的越多优惠越多，那么同时我们也在线上线下做了适度的整合。4.8，1.8。一向抢在档期最后的丰原太平洋百货也打破先例，与市区的百货同步开打，拉长了档期到32天，更提供高回馈率，也推出了4波美人鱼的卡友礼，目标要让业绩拉抬成长大约3%。我们化妆品的话是诉求的是3300，那只要是我们国泰世华联名卡的卡友，联名银行独家加码，满8800又加送100，那这个是不会跟其他的满额礼去相抵触的。所以，除了8800加送100，如果你还有其他的一些门槛啊，跟着这个跳坎的话，那包括吉利卡、我们的国泰世华联名卡，都有各个高坎的加趴的一些回馈。大鲁阁新时代则推出化妆品、保养品，单笔消费满1.5万元，就可以免费体验手部光疗、美甲服务以及下午茶等，要与美丽服务与市场区隔。针对卡友在独家加码赠送，只要单笔满万就送电影票2张。那如果说有单笔满3万的话，再加送1000元的商品券哦。另外在首五日的部分呢，如果说全馆有消费满3000，我们再加送100元的美食券。但环境不景气，百货消费疲弱，这一波的周年庆可是攸关百货年终，各家都不敢小觑，以各种的促销及回馈活动全力揽客拼买气。而消费者在补货同时，也得要多做点功课，才能省荷包也买得尽兴。这里将台中采访到。